即马伫咧新竹市有成立北台湾头一座灾害搜救犬国际评量检测场地，希望未来会当提升搜救犬执行国内外重大灾害的搜救能力，而且会当培训更较侪搜救犬投入救灾工作。透过消防队指挥，搜救狗严密地找到受困人员位置。即摆新竹市所成立的 IRO 国际评量检测场地，佮专工请日本来的国际审查人员担任裁判官。目前9个县市26支队伍带搜救狗来参加测验。もちろん捜索力とかね、それから犬の自主性とかそういうものが大変大事にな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この危ない現場にこう犬が入っていくので。なんて言うんでしょうかね、こう強制的に入れられているのではなくて、やっぱりここで人を探し当てることが自分の喜びというふうに感じる部分が一番大事に思っています。新竹市消防局指出 ，IRO 认证分做3个阶段，目前全台湾只有10只搜救狗通过相关级别考试。负责训练搜救狗的教官讲，除了上课训练以外，平常时人员的陪伴也真重要。除了要就是训练我们平常规划的课程以外，还要照顾到它的心情啊。像狗狗需要比较多的陪伴。以我们的考试来说，有服从测验和搜索测验。那服从测验是考验我们领犬员和犬只的默契。那搜索测验就是考验它运用它的鼻子，然后去找到呼吸的气味。目前这是北台湾第一座灾害搜救狗国际评量检测场地。消防局指出，未来会继续请国际搜救狗专家进行交流，来提升台湾救灾的能力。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